地藏王菩萨，南无地藏王菩萨，南无地藏王菩萨摩诃萨。接下来请收看海涛法师心灵讲座。升起悲心好不好？鱼可不可爱？那就不要吃它，培养悲心。后面那个叫巴丁鱼，前面那个叫尼罗鱼啊。来跟我们念一下，南无多宝如来，南无宝胜如来，南无妙色身如来，南无广博身如来，南无离部位如来，南无甘露王如来，南无阿弥陀如来，南无宝寂如来，南无释迦如来，我们后面这一尊来，南无燃灯如来。当愿所有众生，所有鱼类，现场所写牌位，身上父母祖先，冤亲债主，同享功德，归佛，归法，归僧，归佛，两足尊，归法，离欲尊，归僧，众中尊，归佛，不堕地狱，归法，不堕恶鬼，归僧，不堕畜生，归佛境，归法境，归僧境，归佛境，归法境，归僧境，归佛境，归法境，归僧境。然后我们也慈悲观想所有的鱼虾水中动物都得到了加持，那更要慈悲观想所有死掉的这些动物，包括鱼虾鸟。我们台湾几位法师正在台湾一个最大的杀鸡的屠宰场超度啊，他们那边每天杀10万只鸡，光那个工厂啊，他们现在正在超度。所以我们的心啊，可以变成遍一切处，只要你慈悲想到他们。所以来，愿所有动物
死亡动物同享功德。阿毗迦当嘎，念这个咒，听闻他们就解脱了啊！阿毗迦当嘎，阿毗迦当嘎，哈阿夏萨玛哈，哈阿夏萨玛哈，哈阿夏萨玛哈，再来念这个咒，就让他们恢复佛性。哦，原来我不是鱼，我不是鸟，哎呀，我可以成佛，这个意思来。妈妈古林萨美达，妈妈古林萨美达，妈妈古林萨美达。那再来念这个咒，让他们就算放了也安全，死亡了就可以升天啊，已经死的升天，放的得安全。来，南无宝寂如来。嗡瓦西波罗摩尼梭哈，嗡瓦西波罗摩尼梭哈，嗡瓦西波罗摩尼梭哈。然后我们也念一下嗡嘛呢叭咪吽，就是希望人类都对所有众生，包括这些小鱼，都升起慈悲心，把对方都当作爸爸妈妈，只想让对方离苦。这个叫 Om Mani Padme Hum， 就是我们的心变成一个最圆满的莲花，而且充满智慧的心态。人与人之间，动物动物之间啊，希望来天狮子看到羊不要吃啊，和平相处。将来弥勒佛成佛那个时代就是这样，没有一个动物被杀，没有人杀动物，动物跟动物之间和平相处，要保持这个心态。来 ，Om Mani Padme Hum， Om Mani Padme Hum， Om Mani Padme Hum， 然后把放生功德马上回向啊！来，放生功德殊胜行，无边胜福皆回向，普愿受苦诸众生。永离三途生净土，十方三世一切佛，一切菩萨摩诃萨，摩诃般若波罗蜜。好，请放掌。那明天我们在护生园，生美兰护生园还要放什么？念一下十二只骆驼啊，这是难得的，因为他们进口到这边把它弄好了，就是要给人杀的啊。那有钱人很有钱就杀骆驼，普通人杀牛啊，有些人杀羊，没办法。那对我们来讲，那这些动物都像我们的父母一样，特别骆驼，我看了这么多动物，就是骆驼最温驯啊，也很可爱啊，很可爱，但是他们也很可怜啊。所以，但是我们无论如何，本来只要救两只了，但是那个屠宰场说还有十二只嘛，但是不卖给你们，因为他最近以后不能进口了，所以以前买一万一啊，他说不卖你们啊，因为他要卖贵一点，那贵一点我们战日师就跟我们讲，师父有十二只，我说你讲可以不救吗？要么你就不要，你讲你就一定要救啊，你怎么说好我们救两只时差被杀，对不对？这个不可能的事情。就像你妈妈有三个儿子，那不能说救一个其他两个杀掉，不可能的事情。所以后来我们就跟他说十二条都要救啊。后来那个老板说不管了，反正一万八，还跟我们战日法师说，你那边现在养得肥肥的，我每一条两万给你买回来啊，他说把我们旧的要买回来，他要卖给人家更高去杀，做生意人嘛，反正有钱赚就好。所以我现在把这个旧骆驼的钱先部分交给我们战日法师，然后我用我妈妈的名义救一头，我过去一个母亲又救一头啊，另外还有两头啊，这是救蛇的钱。我这样你们知道意思吗？赶快交钱给他，救多一点啊！因为没办法，因为这是救命啊，就不用客气了啊。但是能够救多少就救多少啊！所以我们在这边也感谢我们战日法师，还有我们护生园的一些义工、员工照顾那些生命，大家给他们鼓掌啊！
实在说，这个是很困难的工作啊，很困难的工作。因为我们办了这么多护生员，我们在台湾有养猪、养鸡、养鸭、养火鸡、养兔子，什么都养了啊，只要人家送来都养啊，不能放生的，只能护生的都养。那我知道这个里面困难重重啊，因为这个有一个里面义工说：“师父，养这个动物比你们出家还难，往你家栽。”他说很困难，特别养狗的都会被狗咬啊。我们那边有4000多只狗啊，那一场就1000多只，狗一只叫1000只，通通会叫，你看它多大声啊！所以它就里面就很吵，就很乱。那而且他们会生病，而且有些狗是被虐待才送过来的啊。那有些狗是刚生下来就给你丢在门口，他们人就跑了啊。因为养狗的人也算他有爱心，他母狗生了，他就把小狗丢在那边，他人就跑了。那你一定要慢慢养哦啊。所以我们就找了很多义工，像妈妈开始喂牛奶吧啊，开始想办法。如果他把母狗一起放在那边还好。结果他也不这么做，母狗他带回家，小狗他丢给我们。但是对我们来讲，这就是这个修慈悲心的机会啊。有时候打坐啊、念经啊、持咒啊，我倒觉得很容易啊。那你要说真实要去照顾这些很受苦的生命，那真的是修行，这个叫实修啊啊。但是也因为这样，才会有很大的福报、功德去帮助众生。那前面还有一只这个，今天晚上回去各位要记得带回去。哎，哇，没装好。这个每一片叶子都是一个咒，而且每一个咒都可以超度往生者。那希望各位就把它带放在有风在吹的地方啊，特别红木区。今天晚上各位有空跟我们湛岩师去义山，好不好啊？啊，蒙蒙哦，好哦啊，然后呢，去那边去做烟供啊，去帮助他们。所以去红木区也可以让我们修出离心、不净观，可以降服这个我执，因为很怕自己受伤害嘛。啊，去红木区可以降服这个害怕，而且降除我执。那去红木区更可以培养很大的悲心啊。那如何把恐怖心变成不会怕呢？佛陀讲很简单，如果你对那些红木区的众生想到他的可怜的时候，你就不会怕啊。所以做妈妈的可能都知道，做妈妈的他爱儿子超过儿子在流血，儿子一流血他根本不会怕，他只想要去救他。所以佛陀说，当你去慈悲的时候，是消除我的各种毛病的最好的方法。我爱，我恨，我骄傲，我嫉妒啊，这些各种的分别心烦恼，那你能够去接触可怜的众生，这是最快的啊。所以各位，你千万不要，佛教说讲了，疼惜自己是魔鬼啊，因为你太保护自己，会让你脆弱啊。疼惜众生，把别人、把众生当作比你重要，这个才是降服自我最好的。不然我们现在活久了，特别现在科技啊，经济好一点，每个人就要买漂亮衣服啊，弄帅帅的头发啊，然后买好一点的车子啊，事实上你就越那个时候你越脆弱啊，怕被批评，怕被看不起。今天你试试看，电影就演了一个小姐穿得很漂亮出来，你叫阿姨她就很生气，什么我阿姨我哪那么老吗？啊，因为他觉得我都没老，你怎么叫阿姨？所以你今天40岁了，阿伯啊，你会气死。啊，我还年轻呢。那人就是这个问题。生命最大的敌人是自己。哦，电话不要出声音了，谁在轰？啊，所以那各位你要想办法。我们修行就是这样，你想征服自己，挑战自己。开发自己啊，修行是为了这个啊，所以各位就看到我们出家人李光头修苦行
早上3:30就起床，有些2:50就起床，我们正常是3点，然后一直这样磨练自己，像我以前刚出家的时候，3:30起床，我就干脆不睡，因为没办法，然后等早课做完了就跑去睡觉，对。但是后来被我师父指导，我师父说你磨吧，你要想办法。后来我就一直这样克服自己，以前他们做早课站在那边在念楞严咒，我都昏沉快跌在地上了还念，但是就是没办法，但这个就是过程啊。你没有这种降服自我的体力啊，孤独啊，苦啊，面子啊，你没有这个过程，你就越来越脆弱啊。后来我师父还派我去一个人的地方，在我们南部恒春那边很黑暗，也有落山风，落山风就是有3个月落山风像大台风一样啊，而且听说后面还有鬼，他们就传还有毒蛇，然后我就一个人在那边，但是对我帮助很大啊，从不习惯到习惯，从不喜欢到喜欢。我想各位就像爬山一样啊，你能够征服自己，那是一种快乐。那我刚刚讲了，所谓我执，就是我们每个人都有，我好爱啊，我好恨啊，我嫉妒啊，我喜欢啊，我讨厌啊。事实上佛陀说所有痛苦的因就是这些东西啦，因为根本就没有这个我这个东西存在，然后呢我们偏偏很喜欢把这个我当作真实存在的。事实上这个生命也不会存在，这个生命是一个暂时存在，就像彩虹一样，彩虹可能比较短，我们可能活了70-80年，你不会觉得它很短，那事实上70-80年也是每天都在变。有一句话，昨天的你跟今天的你是不一样的，因为你的细胞很多死了，又生了很多细胞，你吃下的东西消化了也排泄出去了，所以昨天的你跟今天的你这些体质啊什么都不一样。但是我们就偏偏觉得我永远一样啊，那这个叫我执，执着这个我永恒存在，所以年纪越大越难改变，个性很难调的啊，个性很难调的，因为他这个执着这个我，而且不是光这一辈子，我们已经轮回好几辈子啊，骄傲的人好几辈子在骄傲啊，自卑的人好几辈子在自卑啊，他有那个习惯性，所以习惯性，你上辈子是个女人，现在投胎做男人，所以你还是有女人的习气在。你上辈子是个男人，这辈子投胎做女人，恭维过卡亏亏过烧香啊你。但是你毕竟是，但是还有男人的习惯的叼根烟，哦，还是我前面逮鸡啊，因为他有这个习性在，所以人的生命就不断不断的在轮回。但是各位一定要相信一句话，就轮回是痛苦啊，就像你肚子痛好了一段时间，又眼睛痛，然后那个痛好了一段时间又牙痛，这个世间就是永远在变啊，永远在变，所以我们很忙，我们人就那个现在，因为会变，所以赶快存一点钱买个房子让它不变啊，未雨绸缪。但事实上没办法啊，天算人算不如天算的意思，所以有一句话叫计划永远赶不上变化，很多人都会讲这个句。事实上我们学佛就是了解一切都会变化，那何必去抓住什么东西呢？如果你想要去抓住什么东西，你就会很痛苦。女人嫁一个男人，这细狼我会怼你，怼个傲细狼啊！我也有结过婚，我太太睡觉都问我一下：“你爱我吗？”我都说：“爱，我老好困了。”然后他问你：“下辈子还爱我吗？”啊，还有下辈子哦。我结婚七年。并不是说婚姻不快乐，而是很不自由，不像我的个性啊。但毕竟我结婚了，但是我就觉得，我自从结婚以后，我就在家里买了很多很大的鱼缸，我就羡慕那些鱼游来游去多自由啊。但是我已经知道我自己不自由了啊，不但不自由，又做了事业啊。佛教叫业障，业障，事业业大，业障业大。我以前听不懂这句话了，因为我以前没学佛，
有一个学佛就会说，你事业越大，业障越大，我听不懂、啊、因为我们做事情就是要越做越大啊，开了分公司又开了分公司，我办公室越来越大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员工越来越多啊，贷款也要打肿脸充胖子，代表我事业做得不错，但是内心里面就有一点压力、痛苦。等到一个阶段了，一个阶段呢，你就很痛苦。为什么？当这些压力没有了，然后你赚了很多钱了，你会觉得人生空空的，一点办法都没有啊，除了有钱。那内心一点都不实在啊！那你有钱以后很想表现你的有钱，那更不实在。一直到我的妈妈生病，我的妈妈生病得癌症，那个时候我才真心的觉悟去思考这个问题。再多的钱也换不回我妈妈的命啊！再多的钱给医生塞红包，医生也说没办法，这种病很难。那时候我有一点崩溃啊！我努力了一辈子，对我妈妈一点帮助都没有嘛？啊，我不能够做什么吗？后来有人跟我说，你就开始吃素嘛，对你妈妈有帮助。那为了孝顺，我马上就吃素。吃素好像我妈妈有减低一点痛，啊，减低一点点。但是后来还是不行，啊，后来有人拿经典给我看，所以我第一部看完的是《地藏菩萨本愿经》，所以各位这部经你一定要看。那我调查一下，看过《地藏经》的举手。哦，太好了，靠你们了啊！至少你们懂啊！啊，《地藏经》讲的就是业报因果的道理，生命轮回的道理，乃至为母亲发愿，让母亲可以脱离地狱道、恶鬼道的故事啊！而且告诉我们七七四十九天怎么超度，是从《地藏经》里面来的啊，头七、二七、三七、四七。啊，后来地藏王菩萨为他妈妈发愿，啊，我为我的母亲发愿，地狱不空，誓不成佛。因为这样，连所有地狱的都超度了，所以地藏王菩萨就发愿，只要有一个众生在轮回，就是他的妈妈。因为地藏菩萨到了地狱的时候，以他的这种功德力啊，佛加持他，他真的亲自到地狱，在打坐的时候到地狱，到地狱以后，那鬼王问他。哦，你是菩萨来地狱在受苦了，结果你来还做个莲花，你一定是佛加持。你来地狱什么事情吗？那我们这位光目女婆罗门女就说啊，我来找我妈妈。那鬼王说，你妈妈叫什么名字？他一讲，哎呀，你的妈妈在三天前啊，养上了子女，帮他做功德，那就是他自己做的，造佛像啊，供养出家人啊，帮助穷人，已经升天了啊，哇！如果一般，如果是我们啊升天了，那我就回去了。但是地藏王菩萨，我妈升天了，那是在地狱里面，居然有这么多众生在受苦，看得很恐怖哎，啊，被火烧，被刀砍，所以当下他升起了一个念下来平等心，这个是最重要的修行，平等。我们为什么要放生？来，众生平等，鱼就是我，我就是鱼，鱼也。不要被杀，我也不要被杀。鱼也有生活，我也会生活。鱼想要吃东西，我也会吃的。最重要的是，鱼会痛，我也会痛。但是一个自私的人，他不会想到对方的痛，只想到你嘴巴的欲望的时候，你就忘了对方会痛了。啊，所以经典才会说，喜欢吃肉的人就代表没有慈悲心，因为你只管你的舌头的想法，而忘了那些鱼的想法，他很痛苦的。所以这个平等心很重要，各位你现在开始修学了，你就开始平等，男女平等，众生平等，有这个念下一体的观念，众生一体，你怎么爱你儿子的，你怎么孝顺你爸爸妈妈的，你要用同样的心态去爱护那些可怜的生命，哦，这个叫同理心，同情心，而变成一种悲心啊。那各位现在要开始练习，你要强迫你自己去练习啊，特别是要超度堕胎胎儿，很多妈妈不得不堕胎，她问怎么样超度堕胎胎儿，有一个老和尚告诉她说，你要告诉堕胎的妈妈，以后只要看到人家妈妈怀孕，她就升起那种悲心，希望他们母子平安，升起这个心，然后她堕胎的小孩就很容易感动，哦，妈妈在疼我了。以前我们堕胎就是
就只想到自己的爱情啊，或经济因素啊，或男女因素，没有考虑到那个小孩子的苦嘛，那就没有这个平等心。那你现在看到那个别人怀孕，你就要生气，愿他母子平安。那再以这个心呢，回向给你的胎儿呢，他就感受到妈妈的爱，他就很容易超度。啊，并不是你花多少钱，这个跟钱没关系。超度胎儿、超度祖先跟钱没有关系。啊，不是多少的问题，是你的心态。当然，首先你要有一个惭愧心。哎呀，妈妈以前不懂啊，无明啊。像我爸爸，我妈妈跟我说，我爸爸叫我是大，我是老三。那我们家前面三个都男的。后来我妈妈怀孕，又是个男的。然后他就去问我爸爸，啊，个杂波那边弄，啊，个铁雕啊。所以我妈妈说，是你爸爸说，啊，个铁雕啊，啊。然后第五个，然后我妈妈又去问，那时候不知道男生，还有个铁雕啊。所以，但是这个两个小孩子就一直附在我妈妈身上，我妈妈就生病，经常生病。那后来我妈妈知道这个事情，忏悔了，我带我妈妈忏悔，忏悔完以后，她就身体比较好，换我爸爸，我爸爸马上不能小便。那我一想就知道了，又去找我爸爸了。然后我就跟我爸爸说，爸爸，那时候我妈妈说有两个小孩，你说不要，嗯，啊，一共呀，他没有说他要，啊，问我，我说好啊，那马上找他。然后我就跟我爸爸说，爸爸，没关系啦，儿子出家啦，没问题啦，你只要跟他忏悔啊，你跟他忏悔啊，然后我来帮他超度，很管用，所以各位，不然就要开刀了。然后我爸爸就跟他忏悔啊，归给你摘啦，所以各位，你要带你爸爸妈妈忏悔，他不会讲，你带他忏悔就好。就像你的爸爸如果中风了躺在床上，你就拉着他的手啊，我跟冤亲债主忏悔，因为一个人生病身上都有冤亲债主的，然后我向你忏悔，然后做儿子的我要帮你放生啊、点灯啊、供养出家人啊，做功德给你，这样很快。如果他断不了气，马上就走了。我们试过太多次了，一跟他忏悔完，要么就好起来，要么就断气了，不会拖，因为这个拖就是这个冤亲债主在折磨他，让他很难走。所以地藏经说，如果家里有人生病很久不会往生呢，你帮他送地藏经很快。第二个，怀孕也要送地藏经，因为小孩子来投胎了也有他的业障，如果你能够在怀孕时间念七部地藏经了，这个小孩子的业障就消除了，那生出来的时候呢，很容易养，而且妈妈没有什么痛苦。那我们今天来学佛，就学这个方法，离苦得乐的方法，帮助自己跟帮助众生呢，啊，各种方法。一个人如何长得漂亮？如果你觉得你这辈子不够漂亮，那也要修啊，下辈子会改变啊。如果你觉得你这辈子不够有钱，那也可以改变了，啊，就算你不能改变，你认为那我这个改变不了，但是你心态改变，你儿女就改变了。所以修行就是如何从凡夫变佛陀，就是这样了，啊，当然不是光一辈子了，但是你可以改变，一直改变。那学佛最高的目标就是成佛，那为什么要成佛？他就有普度众生的能力，太厉害了啊！不管你在下地狱怎么痛苦，他都可以给你方法，而且加持你，就像一个圆满的医生一样。所以我们叫大医王啊。那前面我们赞日法师帮我摆了一个这个叫什么来？不动如来。有一尊佛叫不动佛，他是修，为什么要坐在大象上面？大象代表忍辱不生气。有一尊佛是修忍辱不生气而成佛的，那这个除代表什么？来，诸言不动，有如金刚，那就是金刚除啊，代表如如不动啊，如如不动，不然你打你骂你诱惑你，他如如不动的智慧，又有这种不生气的大悲心。那各位，我们像各位，现在我跟你讲，你就懂了，你看到你就会想到这个问题。当你没智慧的时候，就看看除。当你想生气的时候，就看看大象，啊，所以普贤菩萨，坐的大象，代表忍辱不退转，去实践利益众生的行为，叫普贤菩萨坐大象。
文殊菩萨代表智慧，啊，用剑做个狮子。各位，今天你要断除你的这种